那时候还不这个煤炭这木头这么感兴趣，就赶上首都大会嘛，就首都大会。但是其实我们是以木作为主的，这么意思。所以现在要干的事儿特别多，我们这个刚刚牌子立起来，工作没怎么做，正在探讨的过程中。特别多的，但是这些年，我们虽然说在中华木工委这个角度上，我们以前没有更多的这个学校去渗透，只不过我们是在做中华小鲁班这个节目的时候，从这时候开始跟咱们教育系统有一些接触。这个新老师我们早就认识，熟悉。偏硬的这样的话，它就是空间的，它更密。对，这个全能拆，拆开再装，连架都能拆。到了这个你哎，这个有那个吧，有好几个造老花的。是吧？啊，这个叫有女生出你看。啊，中间这个。啊，是吧？这种天说还是会长毛的。秋意，这种喜欢的，这张不是这么有个往下呀，这个扣是我做的，叫系好人生第一扣，一圈往部长往猛，这是我上台上去，你看看，干了几本木的，这都是你看，哎，太多了这个，那张照片在那儿，一会儿你看那张，你看我那回直播去，我弄去。5000多万，就在我这里。他就是新老师这个 IP， 他达到的需要这些后世基础，所以他当时的播放就相当厉害。老硬着了，那时候这是我们天津食堂的人，就是那谁出来的啊，你这都是方方面面的大道理。就是西双侠他那个5班，他嘛，这南开大学的一把校长，我捐的5万。他们那是100年校庆嘛，我觉得人都不得，就我在跟共产比赛的时候，你可能有点这一个办法，他们这些东西都是公平的，他是大地方了，你去那个你看这个人都挺会上的，没地儿挂了，哎，您那个在哪儿了？对，还有那咱俩那回那年会吧？对，那年会在这儿了啊。那当然我这里现在就台湾的秋意，海峡两岸的时候，这里装饰台里我弄那秋意，这都是你看那个新老师还上过综艺了，对，就是我去的那5班，在那个哪儿，在这个叫嘛木工穿越横店影视城拍的电影，就是那个是林乔素，对，这不是咱这回的，因为这不假，是真木工的。这是咱这回的，对，这咱这回的，这是就是你后来再看到全砸我一下，就是应该这你看这个在那哪，在那个河北，这上河北。就是我在这方方面面，多了，你都是应该是多。看这个起来，这种可能土地，主要是来的那我那里头这个电视里上好几个，你这里头都行，这是赵本山的农土，你看那些是那里有您的，那政府那是您，是吧？那是看看新老师作品做的。现在我们法国留学7年，7年。哎，我采访一下，你那个为嘛想学这个？被师傅吸引了。被吸引，个人魅力对吧？看到吗？从法国留学，你知道我来了这么多年，好些年，哎，这体验的太多。你说我那么些年教我多少？到了那边，你去的时候在那老地方。那个条件给我介绍，你又不知道介绍，多省心了。等会儿后来我打个电话，任务就出了。对，全省心。对，他不跟那个嘛，他这个赵主任是这样，我跟你说一下，新老师是真传承，真传承是什么呢？就是很多人他不了解，是通过个人魅力让他了解了中国木工。你看，以法国留学的学生，为新老师这个个人魅力，包括对视频一些传导，哎，真想去练一练，上手了，你看又多一个传承。
他要在传承这影响别人。你看，真是传承是这件事。我一点就这个地儿现在最少也出来，这就是700-800斤视频了。天天就做活就开始录。我那些东西多气了，那家伙提起来一样做。行啊，这个张老说几句。老师呢，这个是老木工出身啊，你是那个非遗传承啊，对呀，这是地地道道，对吧？反正应该是真的，干活没问题。所以咱们下一步啊，还得把这个发扬光大。对呀，对呀。把你这个是一个基地，把这个基地开花散叶。那对呀。叫复制工坊，这个基地都复制的。哎，所以咱们要把咱们下一步把咱的这个教材编辑呀，是吧？教具的这个研发，对，一定把它没错开发起来。行吧，好。现在的标准是什么？就是师傅口你做那么大，我做那么大，这么歪，哎，你看啊。这是纯手艺。你来这人他拿手艺做的是，看这个东西，可不是什么玩意儿。我这些工具，我后头也有机器，我这想是他那动的。这个给学校做，这都我拆了之后给学校打个架，到时候做这个东西，还有我的好些吃的那些东西，你看现在。这样啊，你看，比如说这个，这就是咱们要教具。没错。这个教具，你不能咱们拿那么多大的东西啊。对呀。这个小东西孩子又喜欢。对呀。哎，就能拆开。对。然后这就要跟咱们的教材绑定。没错。哎，我这教材榫卯结构是整个榫卯，哎，这个拿出的这个东西，哎，这就是所谓拆没错。哎，一起组装，啊，你想想现在是这样，全国有多少中小学，像职业院校，是吧？都去学这个东西的时候，你就这一个教具，所以我们开发出很多的教具。对呀，就是这样。现在咱们就是要做的事情，就是要把这些开发出的教具啊，就是这个教具和教材绑定。对，这是我们现在下一步要做的最主要的。没问题。这个活儿就得您组织，我会干活，我组织这事儿肯定没戏。这个咱们学院领导中华木工委的赵主任应该是中华木工委的最大的一个领导了吧？这叫牵头人，对，牵头人，领头羊。哎，你会说？这么说，中华木作文化学院。对，跟院长，对，他带着这些东西，因为咱们这样才能这个教育领域，要以后这个要做的事情。对，对，汉数标准这个东西它是好培训的，培训成本低。像跟新老师学，培训成本太高，因为嘛呢？他练不会，上手太难了，对呀。好，这基础是非常长。这调完打眼儿，对吧？那屏泡推进去就行了，就是对这个要求低了。他们非遗学院的呀，他那个火车的呀，对吧？他的非常的先进。他买的全是国外进口的。现在他自己我不懂，他说这是现在目前全世界最好的。那是非常是吧？其实这些就这机身就10来万块钱。我们家里厂现在没有这个设备。那你干啥这就计算器啊，这个所有的东西我没设备过。子卯工坊体验一个这个，你看它是这样做的。你怎么对长这是镰刀厨子对吧？哎，做成榫卯。你看啊，我说就这个，这就是很好的一个教具。那么叫什么？比如说咱们这榫卯，再做成这个，咱们这榫卯就跟咱们的榫卯结合一下，没问题。什么榫？这，咱把这个给它适当的给它完善一下子，你这就非常好啊，又有意义，对吧？赵老，这就叫掐腰的活。但是你看，如果我师傅看这些东西，我这不叫玩意儿，
为什么不叫玩意儿？因为它呀，比如说按您的那个标准来说，它的施工难度比较大，咱一定要简单。这叫纯毛嘛？这也叫柴窑子，你加一半就叫柴窑子。对，就是说太简单了这个活儿，要新老师做他就高级了。我做的是一个初级的活儿。是这样，咱们这个你知道啊，我们做这个的时候，因为咱们要说是榫卯，你突出榫卯，突出榫卯呢，咱们这个呢，是不是榫卯也是，但是这属于简单一点，把它简化一下，让人更好上手。但是把它那什么，咱们这个做的时候，结合这个，咱们你像这个，咱是一种，什么榫，当时给它那个把那榫给它结合起来。比如说我用插尖榫，我用什么榫，但是用这种东西给它做出来，配上咱们的说明。我们家是做这个就给小孩磕碜，这个我们那个3分间的时候都做得稳稳的，这到时底下做的时候上墙料的地方，这都能改吧？比如说我们改那就是什么，像这个呢，这个简单的有，稍稍有一点，能打开或者什么，告诉他这是什么榫。就跟咱传统的榫结合起来，就行了，就非常好。你看咱这教具，咱就怎么干？就这个，我一个座儿一个，咱们抱那个花儿嘛，抱花以后把它填进去，然后放个 USB，就是一个抱花灯，这就是产品。对，就一定把它变成简单上手，而且还有趣味。对。就是降的，就是说白了，金老师随便抽出个徒弟来，都能落地这事儿，而且这个事儿还是特别高频的一件事情。对。但是这个活在我手底下，那简直是太小儿科了。所以说，新老师弄徒弟来，你培训就培到这程度就 OK 了。这以后你可以这样，对，您100来个徒弟啊，叫他分任务，每人开发一种。行啊，那么就行了。到时候你下任务，我去干就行，行不行？你要是叫我抽，我把鲁班锁是什么呢？就开了6个条木条，对，但他不会拉。我就提前拿机器裁好了，对，回头拿裁一提，然后这个铅笔描这个东西是要拿拉花去拉掉的，对，你要让他直接我天去做那个，肯定做不出来，没错，我就批量去做出来以后给他非常好啊，对，那么这个就是说咱们接下来要做，就像他这个，这叫什么什么名儿，然后呢，这个做到这什么程度，不是材料包了吗？然后几年级的适合几年级的孩子，对。然后配上文字和功能，说这个东西我启发孩子什么什么。你看这种的，就是做好材料包半成品，让他在后边再去做，咱只做半成品。签就行。那天刚赵老说的小桥嘛，我拿筷子我一抓搭起来，对，我还不用做，我都能搭。半成品。哎呀，这个是又一个教材，叫什么呢？就是我们说的上午我们体验中心，体验中心呢。不动手，但是他要用这些东西来体验。我们教他，这个东西，比如说我搭个这小桥，是用什么东西搭，怎么搭，那么这里头结合到什么什么榫卯，然后它的功能是什么？那没问题。我对孩子的哪一方面智力或者是物理学有什么有启发？就要这些。行，那剩下不咱这编写就完了呗。对，那个做活的时候你教给我。